虽然你还不认识我，但是我却关注你好久了。哎呀呀，你不喜欢说话，下课总是一个人在教室，阳光洒在你身上的样子，就像是另外世界来的小王。小王，哎，长得那么帅，我脸上化点妆吧。动什么动，别动。 哎呀，真好看呐！哎呀，这不更好看了吗？哎，凉不凉吧？凉不凉吧？凉不凉吧？走吧，中学生可不许化妆。